你好，我是李林。你什么时候有空？我们一起吃饭吧。你好，李林，不好意思，我最近没空。这个周六我要跟朋友去主题公园。是吗？我和我朋友也可以跟你们一起去吗？我们这个周六有空。行。我们约在哪里见面？ <noise> <noise> 我们早上八点在主题公园附近的咖啡厅见面，怎么样？好的，周六见。周六见。Mandarin Chinese go d o n to say bye. Be careful, don't be late. I can't wait to see you. Don't be late.